罪朋友巨乳女友工程师上摸下抠，代价18万。哎，男人都爱的大咪咪，但不是你的，乱碰犯法的。基隆有名电脑工程师去年九月和朋友去 K 歌，对朋友女友的巨乳一见钟情，喝了酒的他大头跟小头都感到情欲流动，尽管对朋友的女友趁戏对他上摸下抠，对方惊醒怒咬男友手腕换位子，但仍被色男趁他男友帮买乳酸饮料解酒时恶度猥亵。法院日前审理，将他依趁机猥亵罪判刑6个月，得一颗罚金18万元，罚中心免钱的最贵。报道。